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补丁。已经连续捡了几天的二手房车了。我们今天不说二手房车了，介绍一款拖挂吧。这款拖挂是蜜野的420啊，当时就放在957的蜜野的星空520的旁边，两个的大小是差不多的。星空520略小一点，而且星空520的配置是非常高的，又是锂电又是太阳能板的。这个蜜野420啊，居然还要贵1万块钱。我觉得配置不高啊，为什么还贵1万块钱？感觉就是布局不一样。我们看一下吧，看一下他们的对比。我也刚试点回来，我也去把那个牌子摘掉，我去逛了一圈，发现就所有的拖挂车里面，大家都没有我的配置高。我没有吹牛，标配的情况，420的太阳能板，320的锂电，没有人可以说。我在这里我可以说，性价比超高的，79800。走进这欢乐场，背上所有的梦与想。蜜野的420，可以拍一下吗？可以啊。然后这边是一个上下床，这个床大概多宽啊2米乘以0.85。哦，0.85。对，前面是2米乘以1.3米。这个有1.3米是吧？对，这个卡座。2米乘以1.3米。哦，这上面有个报警器，这是什么？一氧化碳。一氧化碳。这是个双向的换气扇，它是带那个感应的吗？带不带感应？不带感应。冰箱这个是多大的？85的，上面12伏的。对，12伏的。哦，上面冷冻，下面冷藏。对。它是直接就这样就可以了。这是个衣柜，对，上面是空调的出风口。是的。这个空调是12伏的吗？220的底质空调，房车底质专用空调。220的应该是家用空调吧？不是家用空调吧？这个是个房车专用空调。它220也是家用的。它是变频的。对。有多少瓦？950。950，变频950。下限是多少？下限比如300啊、200啊。没有，就是950。这里有2个柜子，这里还有个柜子，储物空间还是挺多的。这个有一个小的储物，这个轨道是走帘子的。对，这个走帘子的。这开了灯效果更好了。有灯带。它水电系统是什么样的？我们150的净水箱，82的灰水箱，20的黑水箱。20的灰水箱，20的它就是个便携式马桶嘛。黑水箱。黑水箱就是便携的。不是，我们是抽拉式马桶，固定的抽拉式。这个卫生间挺大的。是的。这一个洗手池、镜子，这儿可以放一些杂物，也是双向的换气扇。展会期间有没有什么优惠活动啊？展会价格的话，我们是抽奖，奖品都有比较大的，比如说 AKS 啊、冰箱啊、空调啊、洗衣机啊、太阳能板啊、发电机啊等。都是几大千的东西。对，都是大件。上面这个都有窗子了。是的。下面这个反而没有了。因为它是上下铺嘛，如果下面有的话，然后只是上面有，下面这边有的话，它有点危险，开的话，我们要考虑到安全性的话。89800。大家看了以后有什么感觉啊？星空520和蜜野的420对比啊，星空520虽然略小啊，但是它后面是那种搬家工形式的，那个板子可以取下来，可以扩展一个比较大的阳台，里面还有电动的床，整体自由组合和变换的空间是非常多的啊。我觉得这种布局和设计是非常好的。这个420就是一个比较传统的布局，是 U 型卡座加上下床。配置方面的话，车体应该是差不多的，前面的撞砂啊，这些都是爱科的，爱科的扭力轴，带铝合金的轮毂，这些基本的东西是差不多的。但是520的话，它应该是做加强的，因为做搬家工这种车啊，它的车体里面是要做加强处理的。
就是加强在看不见的地方。这样的感觉就是星空520的成本应该还是略高于420的，但是420的这个价格就明显有一些高了，你觉得呢？欢迎到评论区留言。好了，感谢大家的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、收藏，我们下次再聊，拜拜。